欢迎来到学主天下，我是张雪松，我们又见面了。1到7月份啊，这个南海是变得异常的热闹，可能因为天气太热了吧，所以这个南海快要沸腾了，呜嘟呜嘟的。为什么呢？这里是刀光剑影，险象环生，很多的外来的势力全过来了，里面呢有找茬的，有挑事儿的，有露脸的，还有碰瓷儿的。那么咱们在这儿呢，就一一跟您来道一道。哪些是找事儿的呢？比如说美军的导弹驱逐舰本福德号又来了，而且呢，它这次是擅闯我们的西沙群岛，进入到了我们的12海里领海之内，必然遭到了我们南部战区军舰的驱离。那么我们外交部也表示了强烈的抗议，这是美军在这儿公然的进行碰瓷儿和挑衅。我们在想到啊，在前2天的时候，其实美国有个印太沙皇叫坎贝尔，他在台湾问题上还释放出了相对缓和的信息。他说呢，拜登政府不支持台湾独立，给我们感觉好像美国有意识想缓和了，怎么一下就在南海这边开始继续挑事儿呢？其实这是拜登当局做平衡术，就是什么呢？摁下葫芦浮起瓢。因为对美国来说，台海问题是中美之间最危险也最关键的领域，那么这是有可能导致打仗的，而且打仗就会发生什么呢？中美之间的硬性的碰撞。那么这是美国不愿意看到的，他不愿意卷入危险的台海冲突。但是对他来说，在南海以所谓的自由航行的名义，如果试探一下，展示自己的肌肉，顺便再挑衅一下中国的话，他觉得也不会怎么着，他觉得中国也不能拿他怎么地。所以呢，美国你看，不管是航母也好，还是军舰也好，屡屡在南海这边来挑事儿，甚至侵犯了我们的领海。那么我们用实际的行动对他进行反击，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咱们说找茬儿，谁来找茬儿呢？就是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这是拿了一桩陈年旧状，而且是拿了一张废纸的2016年通过的南海仲裁案。布林肯呢又再次把它回炉给它翻炒出来了。其实呢，它还是一个政治的一个产物。布林肯当时就在奥巴马政府的时候任职，那么现在呢，民主党政府再次上台，再次把这事儿一下呢旧账翻新炒。而且布林肯这次还在威胁说，一旦在南海这个海域，菲律宾要是遭到了外来的武装袭击的话，我们要通过1951年当时签订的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的第4条展开协防。什么意思啊？就是一旦菲律宾遭到了某些国家，当然是暗指中国了，遭到了他的武装袭击的话，美国将协防菲律宾，敢吗？这是明晃晃的在挑衅中国，而且是在警告中国呀。咱们说这不是来挑事儿和找茬的吗？那么下面我们再说说还有来露脸和碰瓷儿的，这就是小丑一个了。是谁呢？是英国又过来了。我们看英国的唯一的一艘航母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现在正在波斯湾海域游弋，它的下一个目的地或者它的终极目的地是哪儿呢？也是我们的南海。那么现在有可能说，南海这一片海域的局势有可能因为随着英美战舰的涌入而进一步被搅热和搅动。这个航母呢，应该说寄予了英国很大的厚望。我们说英国脱欧之后呢，帝国的雄心又重新死灰复燃了。那么呢，再加上英国就觉得航母啊是海军终极力量的体现，它还沉浸在过去英国是一个殖民帝国、海洋帝国的昔日的荣光当中，所以派出这艘女王号的航母来穿过波斯湾，到达南海海域。目的是什么呢？展示一下英国的形象，亮一下英国的肌肉，展示一下英国还是一个世界大国，它的所谓的雄心壮志，顺便呢再来威慑和挑衅一下南海，同时呢还配合一下拜登的这个反华朋友圈，在印太对中国的进行围堵之势。他在波斯湾呢，这个女王号航母就跟里根号航母，一个女王一个总统，两个航母就会面了，而且还展示了军事演练。那么其实目的不言自明，仍然是要剑指中国。那么下面他要到南海来了。但是现在最新的消息说啊，这航母现在已经发生了什么呢？发生了新冠变异病毒。目前为止，这个航母上已经有100多个官兵染上了病毒，而且病毒都是什么呢？德尔塔变异毒株。我们说啊，航母是一个在海上飘动的一个密封的空间。您如果100多人染上病毒的话，就相当于就是什么呢？汪洋当中的一条破船了，那就是一条病毒船。谁敢挨着你，还来威慑我们？赶紧回去吧。所以现在呢，英国的外交大臣留了个活口，说那个船呢，到底是往前走呢，还是往回撤呢？由舰长来决定。我们看啊，如果真的是上面这个病毒再一次爆发的话，它有可能就回到英国的母港，但是也有可能会继续挺进到南海领域。就像英国首相约翰逊在这个航母出发之前，他口口声声说这艘航母的出行表明我们相信国际海洋法，而且呢，我们也让我们的中国朋友知道，我们要用自信但不对抗的方式来体现这一点。
点。你看这个约翰逊啊，这不直接就对着中国说话，就这个航母来就是为了剑指你中国的。那么我们再做下一步的推想，比如这个航母继续往前游荡，真的到了我们的南海领域，甚至闯入到了我们的领海。因为英国有这个劣迹，大家都记得6月下旬的时候，英国的一艘军舰是擅闯黑海海域，而且擅闯到了俄罗斯的12海里的领海里面。当时俄罗斯是怎么对付它的呢？首先，俄罗斯的军舰不是广播驱离，也不是跟踪监视，是马上是开火警告，进行强硬的武力驱离。俄罗斯呢是海上和天上相配合，那么它的苏24轰炸机也向这个英国舰艇驶离的这个方向呢投下了这个炸弹，用这种方式非常强硬的，我逼你必须要离开我的领海，必须要给我走。后来呢，普京就说了，说即使俄罗斯的轰炸机，即使俄罗斯的军舰向英国军舰开火，我们相信也不会导致第3次世界大战。什么意思？眼睛里根本就没加英国。那么英国的军舰闯了一次，等于是碰了一次瓷儿，又回去了。那么有人就说，这次英国来的可是航母啊，不是护卫舰啊，也不是导弹巡逻舰。那么如果它擅闯南海，而且擅闯到我们自己的领海的时候，我们的中国人民解放军会不会要像俄方那样非常强硬的进行警告驱离呢？这方面不光我们关心，其实俄罗斯方面也关心。俄罗斯有个军事专家就说了，说一般呢中国人是比较克制的，以前呢他进行驱离是通过什么方式呢？通过广播驱离，通过跟踪监视，大不了是什么呢？是调转船头进行这个碰撞警告，在无限接近的时候迫使你必须要离开。而过去对美军军舰是这么做的。他说呢，我们俄罗斯可非常强硬，那我们动不动就开枪开火，直接警告你，你别过来，要过来我们就打仗了，就开火了。他说呢，中国方面呢可以学习什么呢？可以学习用一种，比如说发射电磁炮，干扰对方舰船上的电子系统这样的方式，强行的驱离对方的舰艇。所以我们看呢，英国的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也有可能马上就浩浩荡荡闯进到了我们的南海领域。那么如果它擅闯我们的海域，特别是如果擅闯进我们自己的领海的话，那么中国人民解放军必然有更加强硬的方式去应对。到时会不会我们开火驱离呢？留下了一个巨大的空间。不管怎么说，对英国这样的小喽啰国家，我们需要展示一下我们的强硬。我们都知道啊，在19世纪、18世纪那个时候是什么呢？地缘政治争夺是非常赤裸裸、非常凶猛的时候。当时的大英帝国，它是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称呼，叫什么呢？叫做离岸平衡手。什么意思啊？就是英国作为当时世界最大的帝国，两强相争的时候，谁弱他就会帮谁一下，共同的去抑制那个最强大的那个国家。在那个时候，英国有这个记录，离岸平衡手，这是他玩的比较妙的一点。英国也是一个现实主义的这么一个国家。那么在现在，不管是在冷战时期还是在后冷战时期，其实英国国力衰弱，早就从昔日的霸主的这个位置上滚落了。那么现在他执行的是一边倒的去依附美国，去依附美国今天的去围堵和遏制中国的政策。如果这个时候你还想在南海亮一下肌肉，去展示你昔日日不落帝国、大英帝国、海洋王国的这样的荣光的话，我觉得那真的是自作多情，属于是想多了。所以呢，英国的航母来了，我们根本就不怕。那么美国在这儿亮军舰，我们有我们自己的防御的措施，这就是我们现在的南海局势。不管怎么说，拜登当局伙同他的小伙伴，比如说英国，发起了反华的朋友圈，把这把火又重新烧到了南海领域。同时呢，台海、南海两个叠相呼应，按下葫芦浮起瓢。台海那边呢，稍微踩刹车，摁一下红线，制止一下蔡英文当局的极毒的这种行径。但是在南海这边，他就要烧一把火，再一次的去挑战一下中国的底线。这就是美国政府现在在做的，所以我们不能不防，我们也切不可掉以轻心。好的，您同意我们刚才的观点吗？您对下一步南海局势有什么样的看法？您觉得解放军应该用什么样的方式警告和驱离有可能来袭的英国舰船呢？都欢迎您随时来跟我互动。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学主天下，谢谢。美国霸权猛如虎，世界财富入其口，去霸权之路如打虎，原来是头纸老虎。美国霸权正在不断衰落，原因很简单，因为美国霸权是属于时代的产物。在经历了1战、2战之后，世界需要一个具备凝聚力的体系，将已经打成4分5裂的世界重新聚拢起来，并且在废墟上建立起新的规则。而能做到这一点的，只有当时锋芒最盛的美国。
但是每个时代都有一个阶段，一旦跨过这个阶段，就会迈入新的时代。而美国霸权属于上一个时代产物，而不属于未来的新时代。所以美国霸权也到了该逐渐退出历史舞台的时候。于是我们就看到了美国霸权接连遭遇不测，似乎大势已去。132个国家竟然联起手来，对美国那些如同蝗虫一般满世界掠夺财富的美国跨国公司们开启了最低关税。不止如此，一向奉美国为老大，以美国马首是瞻的乌克兰终于忍无可忍，自然无需再忍，幡然醒悟，果断倒戈，与中国携手共同捍卫全球化，对美国霸权说不。滚滚长江东逝水，浪花淘尽英雄。我们虽然要承认美国对于二战做出了重大的贡献，但如今的新时代，美国却不肯放下手中紧握着的霸权，反而从曾经的英雄沦落到以美元霸权绑架全球化、阻碍时代进程的流氓。这样形容美国一点都不夸张。看看美元注水已经泛滥到了什么程度，被美元注水坑得最惨的当属土耳其。在3月份，土耳其对美元汇率从 7.2 新土耳其里拉兑换1美元，直接狂跌至 8.4 新土耳其里拉兑换1美元，最大跌幅达到 17%。带起的连锁反应令土耳其本国金融差一点崩盘。像土耳其这样深受美元霸权之苦的国家并不少，这也是世界为何想要去美元、去霸权的原因。如今就连西非也打算抱团反抗，愿意与所有去美元化的国家共同坚信，星星之火照样可以烧美元，送走美国霸权。别看美元全球泛滥的如同蝗虫过境一般，将世界主要经济体全部祸害了一遍，但只要坚持下去，美元总能烧没的，美国霸权也将在历史的进程中逐渐熄灭。大家好，这里是人文科普室，一个以独特视角陪伴你一起观察这个世界每天都在发生哪些大事情，为你的茶余饭后添加一点趣味谈资。而今天我们要聊的话题是全球如何与美国霸权斗上一斗，其中132个国家联手胖揍美国霸权这只纸老虎，就连乌克兰小兄弟和西非众兄弟也忍不住一起上手。如果对这个话题感兴趣，还请各位帮忙点赞并且关注一下，以后常来这里一起侃一侃美国那些家长里短，不迷路。7月10日，G20 的财政部长与央行行长在意大利威尼斯召开的第3次会议圆满闭幕，并对外表示就国际税收提出的新框架达成了历史性协议，支持针对跨国企业利润再分配，并设置全球最低公司税率等措施，并且还呼吁更多的国家参与其中。而根据此次磋商结果，最低公司税率设定在 15%， 目前已有132个国家表示加入该协议。此项协议其实主要针对那些跨国公司，通过躲到低税率国家寻求避税。倘若最终实现了最低税率 15% 的设定，那么全球每年将多出至少1500亿美元的税收可供分配，而这部分税收在一定程度上能够缓解新冠肺炎给全球经济以及各国公共财产造成的损失。然而这项协议很明显是针对以美国亚马逊、脸书、谷歌为首的互联网科技巨头以及全球诸多跨国公司颁布的纳税新规。正所谓羊毛还要出在羊身上，其中美国跨国公司数量绝对占据着大比例。可是呢， 15% 的最低公司税率却是美国提出的，换句话说，是拜登当局极力推动的结果。拜登作为美国的总统，为何要算计自己国家的互联网科技公司和跨国巨头呢？难道拜登为了全球经济的复苏，决定大义灭亲吗？很显然，拜登当局可没有这么高尚过。那么此举背后到底有何深意呢？其实原因并不难理解。自从拜登上台以后，花钱可谓是如同流水一般极尽大手笔。尤其自从拜登提出 2.3 万亿美元的大基建计划之后，所有美国人都一脸蒙圈，钱从哪里来？就算是让美联储加班加点的印美钞，恐怕在短时间内也凑不出这么多钱。更何况美元再继续如此疯狂放水，美国的通胀就算淹不死美国，起码也漫过了半个身子，呛美国几口水，美国同样也吃不消。
结果没想到拜登神秘一笑，告诉大家不要慌张，肥猪养肥了就是要宰的。那么肥猪指代的是谁呢？当然是美国的富人和企业了。拜登盘算着用10年时间向美国富人和企业加税超过3万亿美元。你看，切几片肉下来又不伤命，而且2.3万亿美元基建款不就凑出来了吗？还能富裕出几千亿美元。就目前而言，美国企业的所得税已经从 21% 调升至 28%， 预计在10年内能为美国政府增加7300亿美元的额外税收。与此同时，拜登当局早就计划好了，直接提升全球最低企业税收。这样一来，在未来10年又能替美国政府额外薅到3700亿美元的金羊毛。同时，针对那些年收入超过40万美元的美国富人，个人所得税一律调高至特朗普当局减税之前的 39.6%。这样一来，掐指一算，美国政府在接下来10年又能轻松地将1100亿美元揣进裤兜。至于拜登当局为何提出全球最低税率是 15% 呢？这主要跟美国国内的税收政策调整有关。根据这次大基建计划，拜登当局拟定年收入达到20亿美元及以上的公司，至少将 15% 的账面收入作为税收上缴。与此同时，海外公司的利润最低利率及所谓的全球无形低税收入，也从此前规定的 10.5% 提高到了如今的 21%。美国国内的这一系列税收政策调整，直接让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对拜登当局开启狂喷模式，称拜登这么做只会让好不容易归来的美国制造业再度外逃往中国、越南、印度等税收更低的国家。所以，拜登这次提出全球最低税率 15% 的建议，其实是为了防范减少美国企业外逃避税的意愿。有了全球最低税率，美国公司在美国以外获得更低税率的选择就减少了。如果没有天大的好处，这些企业也就没有逃离美国的必要了。看懂了这一点，就不难明白，拜登当局坑美国互联网科技巨头和跨国公司，其实是为了让自己的大基建计划实施得更顺利，减少一些外部阻碍，同时削弱美国国内企业和富豪们对拜登当局施加的压力。总而言之，拜登当局提出全球最低 15% 税率，完全出自私心，为的就是让自己的计划得以更顺利的实施。但是，美国此举确实把美国巨头们坑惨了，而且会削弱美国那些跨国企业在全球的核心竞争力。正因为如此，拜登疯狂加税的做法在美国内部引起了不小的分歧与争议。有富人和企业领袖甚至破口斥责，拜登这是要用税收扼杀美国的未来，帮助外人毁掉美国霸权的根基。不知不觉，我们聊的话题已经过半，还请各位看官顺手点赞、留言、转发，用你们的热情支持我们一下。顺便，没有收藏的朋友们，麻烦收藏一下，再来串门不迷路。接下来我们继续聊。美国最近很忙碌，古巴、委内瑞拉、海地等美洲国家接连出现花朵革命的迹象。另一边，拜登又忙着从阿富汗撤军，随之而来的则是阿富汗越来越乱。不止如此，拜登还忙着推进落实全球最低关税政策，以此让自己少承受一些压力。但是有一个国家却被冷落了，这个国家就是为美俄相争冲锋陷阵的乌克兰。拜登不仅撤销了对乌克兰承诺的武器援助，同时在拜普会上也没有为乌克兰发声，而且此前暗示乌克兰，只要顿巴斯冲突这事儿办得好，乌克兰就有机会加入北约。可到头来，乌克兰又一次被美国给忽悠了。恼羞成怒的乌克兰终于幡然醒悟，美国这个老大简直是吃人不吐骨头。于是果断倒戈，决定与中国联手，一起推进全球化，结束美国霸权给世界带来的苦难。6月30日，我国商务部长与乌克兰基础设施部长共同签署了有关两国深化基础建设领域合作的协定。未来，中国将与乌克兰在道路、桥梁、轨道交通等领域展开更多的合作。我国将为乌克兰提供投资、贷款，深度参与乌克兰的基础建设。而在合作的背后，其实代表着乌克兰对美国以及西方世界的愤怒与失望。尽管乌克兰无力反对美国，但好在乌克兰还能选择继续与中国合作。
而我国也将借着与乌克兰的合作，继续加强与东欧国家的联系，尤其是中欧班列还将再添乌克兰站。虽然中乌有过坎坷，但在大战略上与乌克兰合作有利于我国的战略布局。美国霸权并不只是美元霸权，还包括政治霸权，所以争取越来越多的朋友以及和更多亲美国家建立合作关系，让他们能够在中美之间更加中立，这就是我们所需要努力的目标。近日，美元洪水已经漫到了西非，西非各国再次深感美元的不靠谱。而且由于美元泛滥成灾，价值一贬再贬，西非共同体中的8国即几内亚比绍、贝宁、布基纳法索、马里、尼日尔、塞纳加尔、多哥与科特迪瓦决定效仿欧盟，推出非洲版欧元区。不只是这8个使用西非法郎的国家，还包括7个拥有各自独立货币的非洲国家，即尼日利亚、加纳、塞拉利昂、几内亚、福德角、利比里亚和冈比亚也在考虑加入其中，共同使用统一的货币。6月19日，在加纳首都阿卡拉举行的西共体峰会上，西共体委员会主席让·克罗德·卡西布鲁对外宣传，这种联合货币叫做 ECO，预计在2027年推出，届时15个西共体国家将使用单一货币，以便促进地区贸易和经济的增长。如果这个计划能够顺利完成，那么西共体货币在面对美国借助美元耍流氓时，将再也不会毫无还手之力，而西方的资源、财富更不会再被美国资本任意洗劫。同时，一旦西共体统一货币，将有利于人民币和数字人民币在西非的使用和占有率，创造更多机会。总而言之，西非若统一货币，对美国资本而言并非什么好事情，但对我国而言却是难得的机遇。不止如此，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在7月份更新了美元份额的全球占比，竟然意外地降至25年来的最低水平。在2000年时，美元份额全球占比是 73%， 而今年则降至 59.54%。同时，俄罗斯财政部在7月5日还对外宣布，俄罗斯国家主权基金将在2个月内清空名下的美元资产。此外，除了俄罗斯，还有中国、德国、法国、英国、加拿大、荷兰、西班牙、罗马尼亚、瑞典、瑞士、日本、以色列、伊朗、巴西、南非、阿联酋等国，至少40个国家以各种方式推进去美元中心化进程。美国的霸权、美元的嚣张，可谓是大势已去。虽然是纸老虎，但依旧不容小视。全球尤其要防范美国狗急跳墙，借助战争继续强行推行他们的霸权政策。要知道，美国最擅长的就是发动战争，而且当下的美国虽然在销毁核弹头，但也在不断增加低当量核弹头的储备。这是在干什么？相信每个人心中都有数。今天有关美国霸权的话题就聊到这里，喜欢我们解说的朋友还请点赞、关注、收藏、转发，并且留下你们想说的话。请用你们的4连击点燃我们解说的热情，明天我们依旧不见不散。